现在我来介绍的是罗必达法则的另外一种题型，叫做无限大减无限大型。我们来看看这个题目，这个题目零分之一，各位同学看一下，零分之一，我们心中就要想的它是无限大。这边 natural log log 一就是零，它也是无限大。那么无限大减无限大，这叫做不定型。这个答案，任何答案都可以，都有可能。所以我们一定要做一个整理，然后再利用罗必达来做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是相减的，我们就用通分的方式，把它变成了一个算式，然后有分子有分母。来，我们通分，这两个相乘，那么这边就会变成了 natural log ln x 减掉 x 减一，那就是 x 加一了。现在变成了标准的楼上跟楼下，我们把它带进去试带一下看看。这个一带进去，这是零，零就不要看了。这边带一进去，负一加一，上面是零。下面一带进去，这是零，这是一，零乘上一还是零。好，现在不定型，不定型怎么做呢？罗必达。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就要各自微分啊，上面微分 ，natural log 的微分是 x 分之一，这边微分是减掉一，一的微分没了。再看下面，下面是相乘的，这个不很重要，这个地方就要考验各位同学的耐心。有的同学看到底下是相乘的就放弃了，这个地方一定要坚持到底，就把它算出来。相乘的微分是怎么微？前面微，后面照抄，加上前面照抄，后面微分。看到这个算式，会不会让人觉得说，哎，就不想算了？千万不要在这个地方放弃，因为我们就快要成功了。来，继续写下去。怎么做呢？我整理一下，我看到这边有一个 x 分之一，这样看起来蛮复杂的，我们就通通乘上一个 x 好了。这边上面乘上一个 x， 这边就是一减掉 x， 下面这个是 x 乘上 ln x， 这边是乘上 x， 后面就干净的剩下 x 减一。现在把一带进去，我们试一下，我们发现上面是零，底下呢也是零，这边是这个是零啊，这个是一减一也是零，所以我们继续使用罗必达。我们看看啊，上面终于我们微分了之后，上面是负一了，终于已经没有变数了，底下我们就再继续微分，这边也是前面微后面不微，加前面不微后面微，前面微是一，后面不微是 ln x， 再加上前面不微 x， 后面微分 x 分之一，再加上一，来把它带进去，一带进去，我们终于可以得到答案，上面是负一，底下呢？一带进去，这个零不要看了，这边一带进去发现是一加一，所以这边是二，我们就终于利用了罗必达的反复的使用，得出了这个极限，叫做负的二分之一。